难度是很高哎。我打不到路修。这关我很喜欢玩弓箭，这关范围大。小心！我会找出来。哇，好痛！我需要支援。集结，集结，集结，集结一下，集结一下。对，要集结一下。身负恶名的代价。还在补充。请支援。王长命，面对自己的死期吧。哦，双头龙。第一回合释放耐力强化。没人能阻止我。他在哪？他在缺一个副坦。弓箭有抛物线吗？有啊。太我还以准了吧！为已经不用再亲自上场了，真是世事难料。我开大云有瓦卡米有啊！庆，你知道谁在弓箭手下面抹弓箭脚？为什么是弓箭身？不是弓箭脚，是弓箭步。第二回合战目标。狼魂锁定你了。1/3爆头了，还行吧？准不准？解决那个敌人。右边2楼超多人。那慈悲没飞好哎，那慈悲飞死了。